大家好，今天晚上是请王福强校长给讲一些教育方面的一些问题。对于王福强校长那个刘迪老师更熟悉，待会儿他会专门介绍，我就不介绍了。反正这个教育问题实在是太严重，所以就专门请这个王福强校长给大家讲一讲他理想中的就是应该的现在这个教育应该怎么办，家长应该有什么态度，老师有什么态度。他刚好出了本新书，我自己想说的还是那个，很悲哀的一个情况，就是包括，当然我在这个讲座群里还是稍微好一点，就是骂黑人这个事情，我觉得很悲哀。我们群里一直给我们做转播的婷婷，她本名叫曲红，她莫名其妙给抓了，抓了已经快一个月了，家里人都不敢管。我们这些人也没办法管，活生生的人被抓了，没人敢说话。你闲的没事，你去替人家白人去骂黑人，你这有意思没有？不是说黑人有多么好，被黑人总体上肯定是没有美国的白人素质高。但是我觉得黑人比我们这些人，我们这些上不了 Twitter、上不了 Facebook 的人，还是有优越性的吧？他还是有选票吧？他还是可以走出门去，走到街上去，争取一下自己的权利吧。当然他争取权利的方式可能有些过激，有些，那当然他犯罪了，美国自然有法律这制裁的，用不着中国人，用不着这个没有选票的人，远远没有黑人优越的人去替美国的白人去骂黑人。知道，实际上根本不是替美国的白人在骂黑人的，就是替这个政权来表示你在这个政权的通知下，你没有选票，你不能自由上网，然后你还有优越性去骂黑人，让你自己还有个骄傲感，你不就是你就是二百五嘛，你二百五，你有什么好骄傲的？你我觉得一个成年人。至少是在本人的群里待过好长时间的人，总要在这个方面有一个基本的判断吧。人家放开让你骂，不就是人家设的骗局让你去骂吗？让你嗨嗨，好像你当真有什么优越感，你真是可以面对美国的黑人有一种优越感，有一种可以歧视人家很骄傲，这个也没意思。我就说这么多吧。亲爱的各位群友，晚上好，我是主持人柳迪，读书讲座群第二三讲，今晚和大家准时见面。今晚的主讲题目是一本书，新书，的书名叫《为师生赋能，魅力校园的建构智慧》，主讲人王福强，也是这本书的作者哈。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王福强校长。他是69年出生，河北廊坊人，1988年参加工作，先后担任小学、初中的语文老师，以及河北、江苏、辽宁等各地的知名民办学校的校长，获得过全国的优秀语文教师、教育部国培计划主讲教师等多项荣誉。王福强校长是我认识的哈，那个教育界里边少有的把教育融入自己一言一行中的教育者。王校长的名言，我就是教育，广为人知，深受同行钦佩。去年我有幸在昆明哈，在那个詹大年校长主办的那个家庭教育座谈会上见到了真人。他给我留下的印象是什么？温润如玉，谦谦君子。但是与会的都是些高手哈，除了我是草根，我是混迹其中的，侃侃而谈的是多数，王校长几乎都是在微笑聆听。那么我和王校长站一起哈，他就是那个君子兰和狗尾巴草的对比。既然我们同属于那个草本植物，我们就是有共同点的，那就是对教育的热爱。当今学校几乎已经无法让每个热爱教育的从业者热情地去坚持教育的信念了。在我短短的教育生涯中，绝望痛苦常常是在我的内心里边激荡。去年我刚到一所那个民办贵族学校去工作哈，
九月份开学第一次会议，校长就给了一个全校教职工一个下马威。首先就是处分了一个不愿意听从安排多带一个班教学任务的老师，是高中部的。还说上级主管部门那里会有记录，会影响他以后的那个就职。另外还要求各个班级杜绝那个校霸事件的发生，也就是那个家长的闹事儿的，通通称为校霸。好，这是新词儿哈，我给大家讲一下。所以第一次会议的内容就是让我的脊梁骨是冷飕飕的，只有两个字：恐惧。三个月后我就果断走人了。据说我们那位校长是年薪百万哦，属于高级人才。这已经是我换了第四个学校了，我很茫然，我不知道哪里才能遇到我理想中的校园。我曾经做过幼儿园的园长，面对很多就老师们的那些不当的教育行为，我的无力感也是很重很重。因为老师们他无法理解不让孩子们惧怕他才是教育，他们常常觉得那他不怕我了，我那个纪律怎么办，他们把那个纪律看得比天大。我常常看到孩子们就是被逼着吃饭啊，被逼着睡觉啊，不允许动，不允许跑啊，不允许跳啊，就是被罚站啊，就是我经常我会去巡查每个教室，我看到了我会跟老师谈话，会把孩子们会带出来或怎么样，老师会跟我顶着干的。他说你这样做的话，我这个教学没法做了，然后我就私下来跟他们交流。但是这个理念那是很难很难一下子就是说给他们纠正过来的。所以我常常看到孩子们受苦，我是在掉眼泪的，我束手无策，所以我只有再次当逃兵离开学校。我相信这是每位爱孩子爱教育的从业者正在经历或者曾经经历的煎熬。不管自己经历了什么黑暗，我们都要相信这个世界一定有光明。以绝望之心做希望之事，我们的教育不能没有希望。所以期待王校长今晚的讲座能带给暗夜中摸索前进的教育者一丝亮光，传递一点可以坚持下去的力量。好，我们欢迎王富强校长开讲。好的，谢谢大家，谢谢刘迪老师。各位朋友大家好，非常高兴啊，受到这个张爱杰老师的邀请，能够在群里跟大家做一个交流。应该说通过这个网络的平台结识更多的同道中人，这本身就是一件幸事。我一直坚持一个观点，就是越分享越成长，越分享越快乐。感谢刚才柳迪老师对我所做的介绍。刚才也提到了说跟柳迪老师呢原来在群里认识，后来在线下在现实生活当中也见过一面。应该说柳迪老师给我留下最深刻的印象就是他敢想敢说敢做的这个性格。刚才他的开篇语我认为又验证了这一点啊。当然我不太赞同柳迪老师的一个观点，就是说他是一个草根，而是什么他是狗尾巴草，我是什么君子兰，这个是不对的啊。因为我一直说我自己就是一个地地道道的草根，一直根植在咱们教育的最前沿第一线，从一个小学老师开始一步步的走了30多年，也一直在成长和迭代当中。所以今天有这样一个机会吧，跟大家去交流一下，我觉得正好契合刚才柳迪老师所讲到的开篇他对教育的一些认识，对现状的一些理解，包括他所遭遇的事情，恰恰是今天我分享要跟大家去谈的一些东西。很难说呢有什么深刻的这个见解吧，更多的是自己的一些感悟追求，甚至是自己所遭遇到的一些挫折跟大家去分享，可能很随意也很肤浅，那么希望得到群里边各位同仁的批评指正。今天我跟大家交流呢这个内容主要分成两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说我为什么要说向世界发出自己的声音，这是我今天交流的题目。第二个部分呢来介绍一下我自己所写的这本书为师生赋能是怎样一本书。其实两个
内容，两个内容之间是有着紧密关联的，并不是剥离开的。当这个张老师啊跟我提出来说能不能在群里做个分享的时候，我几乎第一时间就确定了自己想交流的题目。我说我就来讲这样一个题吧，向世界发出自己的声音。那为什么能够迅速的就在丝毫没有前提的我们碰撞或怎么样这样一前提下就确定这门题目，我想这个题目就是从我自己的心头流出来的。那么这个题目呢，我想它既符合我对我自己创作的这本新书的定位，它也符合自己一直以来对自己的一个想法和追求啊，自己的想法和追求一直与这个是相吻合的。可能群里的大部分老师啊都在学校工作，或者是曾经在学校工作过。那么我在这本书的序言当中曾经谈到了现在学校存在的问题，我想今天的交流呢就从这个地方切入，就是我在书的序言当中谈到学校存在的问题，我概括为两个主要的方面，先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第一个问题，什么样的学校是好学校？对这个问题呢，不同的人肯定会有不同的理解。我一直非常坚定地认为，学生视角是一条绝不能忽略的标准。前两年呢，在网上啊，曾经有一个段子，说学校的职责是什么？那么学校的职责，答案就是你想干嘛，他就不让你干嘛。你看刚才我们柳迪老师所讲到的学生不让跑不让动等等这个状况，其实就和这个段子相契合。虽然是调侃之语吧，但折射出的可能真的不是少数学生的心声。我们想啊，当一所学校给学生留下这样的印象，难免会遭到学生的排斥与抵触。那么很多时候呢，我们固然我们可以凭借着学校的这种权威，我来压制你学生的这种负面情绪，或者是学生呢因为顾忌自己的前途命运，那只能忍气吞声不敢造次。但是这种看上去的风平浪静，我认为并不能使真正的教育者心安理得。我一直主张呢，从学生视角来判断学校的成功与否，最为简单的标准是三条：学生每天是不是乐意高高兴兴的开开心心的到学校来，有一天毕业离开了，他是不是怀念自己的母校并乐意常回家看看，他生活在这个世界上言行举止间是否印上了母校的标识码。我认为标准就这么三条。山东呢曾经有一个校长跟我呢有一次就忧心忡忡地说过一件事，他说他想请自己学校的一个优秀的毕业生给师弟师妹们做个经验介绍，于是就委托他当年的班主任来邀请这个孩子，没想到竟然遭到了拒绝。这个孩子表达得非常直白，他说他对母校没什么感情，所以不愿意回来讲。那么这个校长跟我交流的时候啊，他在痛心不已的同时也在深深的反省自己，就说自己的学校虽然取得了非常好的高考成绩，但是不是学校真正的被学生所接纳和热爱呢？我们想一想这个案例其实很后怕，难道这个学生仅仅是白眼狼的特例吗？我认为真的不好说，可能在很多学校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特例那么简单。那么关键的问题就在于，一所学校是不是真的有勇气来听一听学生的心声。我到过一个学校啊，在当地是赫赫有名的，那么一路参观下去以后，我就觉得我所看到的我自己内心的感受叫触目惊心。楼道口走廊当中教室里边到处都分布着胳膊上佩戴着红袖章的纠察队，那么这些纠察队的孩子趾高气扬，执法非常的严厉啊，凡是不按照规定路线走路的，在楼道里说话音量偏大的，有奔跑打闹现象的，一律视为违纪，要记录在册并且报给老师。那我跟着这个校长嘛，这校长在一路走一路介绍的过程当中是自己很得意的，说你看这我们学校的自主管理的这个成效是非常显著的。的确乍看起来
这个学校确实一切是井然有序的。但是我在这个观察的过程当中，我就觉得总是有一些怪怪的感觉。为什么呢？我认为好学校首先是要有人存在的学校，但是这所学校的人在哪里？你去观察那些孩子，人那种真诚干净的眼神在哪里？人那种明媚自然的笑容在哪里？人勇敢积极的状态在哪里？人温暖纯正的心灵在哪里？看不到。好学校的好是孩子生命状态的纯真与自然，是孩子精神世界的饱满与满足与富足，是孩子这种行为举止他很自然又很端庄，这是好学校的好。可是在这所学校当中啊，一眼看去，规范顺畅的背后，我认为是简单的粗暴的逼人。在这个目之所及的规范顺畅背后呢，是简单的粗暴的逼人就范的这种野蛮。那么在我看来啊，我自己认为这种人盯人的控制并不是教育，那么这种高压下的低眉睡眼更算不上教育的成效，而是对人性的扭曲和摧残。第二个问题啊，我在这个序言当中写的第二个问题，我们的学校出了什么问题？我经常被问到说我们的学校教育到底哪里出了问题啊？如果你去主掌一所学校，你的学校会有哪些与众不同？我们都知道南辕北辙的故事，方向错了，跑得越快越会偏离目的地。那么无数的经验教训告诉我们，方向比努力更重要。比如说邓小平实施农村承包改革之前，我们很多的农村的老百姓温饱都不能解决，那么是老百姓不勤劳吗？根本不是，我认为是方向问题、机制问题导致了劳而不获的这种悲剧。同样，那我们今天的教育，从政府官员、校长、老师到家长、学生，严格意义上真的不可谓不辛苦、不努力，但是出现的问题却越来越多。国家不满意，出现的问题却越来越多，国家不满意，教育者不满意，老百姓也不满意，孩子们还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那么我认为问题就在于方向出了问题。所有的人大家一起志同道合，不断的在用我们的这种兢兢业业辛勤的构筑着一个病态的教育系统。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呢，流行着这样一个话语体系。什么话语体系？就是你要好好读幼儿园，学更多的知识，掌握更多的技能，这样你才能去读重点小学。你要好好读小学，努力提高成绩，这样你才能读重点初中。同样，你要好好继续好好学习，吃更多的苦，这样你才能考上重点高中、重点大学。读了重点大学，你才能找到好的工作，开始好的人生。大家看，这样一个逻辑体系，就像一个美丽的传说故事，从我们老师、家长的嘴里不断的活灵活现的表达出来，好像成为了颠扑不破的真理。我们太多的人对这样一个逻辑深信不疑，所以呢，我们就急于啊，从家长到老师，急于把这种逻辑灌输给我们的孩子，灌输到他们的头脑当中，期待他们就按照这样一个思维，按照这样一个逻辑去行事。那我想说的是，这恰恰是我们教育出现问题的根源之一，就是建立在这样一套逻辑上的教育系统啊，本身存在着致命的缺陷。所以不论我们的课程改革进行了多少轮次，各个科目的这个教学纲又在不断的修改补充完善，所以就是我们的课程改革呢，不论进行多少轮次，各个学科的这种教学纲要你怎么去修改补充完善，也很难触动到这个体系的根本，所以就很难奏效。很显然，这套逻辑我认为它过分强调了智力在人生中的重要性，而忽略了人的存在。那么这个逻辑它的背后的含义就是什么呢？说只要你的智力水平得到了大幅提高，你的美满人生就有了基础。而智力水平提升的基本表现就是你各类考试的成绩出色。反之，如果你拿不到高分，对不起，你也就注定是个失败者。那种体面的社会地位、令人艳羡的职业、足够骄傲的收入，也就注定跟你无缘了。
我们要乍一看呢，好像这也挺有道理啊，对吧？你现在的高考体制不就指向这样一个结论吗？但是我想我们稍微冷静一点去思考，就不难发现这个因果假设这个逻辑当中的漏洞。一方面就是人的智力存在着先天差异，这是个事实，那么永远做不到所有人取得好的成绩。另一方面，优质教育资源的数量是有限的，即使再努力，能过独木桥的永远是少数人。况且呢，学校教育绝非只有智力的培育，而是完整的人的培养。只有一个完整的人，才能够面对未来的工作和生活。所以说，如果我们坚持用上述的那样一个逻辑来设计学校教育的这个系统，那么学校就成为了按照智力的标准去打造学生的流水线啊，咱们常说的一套模子一把尺子，在让一小部分人受益的同时，将付出更多的人被淘汰的巨大代价。所以在这样的学校当中呢，往往是鲜活的人不见了，学生只是产品，教师是制造产品的工具。那么从学校这个工厂走出来的，当然会有优质品，有合格品，但必然出现的大批量的次品和副产品也会很多，他们的未来生活在哪里？更为糟糕的是呢，即使是我们眼中优秀的学生，如果他们的优秀仅仅限于智力层面的高水平，甚至降格为考试层面的高分数，那么面对汹涌而来的人工智能时代，面对以来的未来，他们虽然从流水线上经历了千锤百炼，以优质产品的面貌走上了社会，成为所谓的精英，那么谁能保证他们不会陷入那种精致的平庸，甚至可能沦为新时代的废品，最终百无一用呢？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去保证。这个是我在书的序言当中谈到的两点认识。那么其实这样的认识根本算不上新鲜，我觉得我们稍有教育常识和教育良知的人，对这些问题都是心知肚明的。我们很多人都能够洞察这个时代不可逆转的那种脚步，也都知道学校教育面临的巨大挑战。但是当我们面对触目惊心的这种不堪的事实，更多的人选择了忽略，选择了沉默，选择了一言不发，或者是呢找出很多的冠冕堂皇的借口来墨守成规，推脱可能的这种变革。甚至更严重的呢，我们一边在抱怨着教育体系的种种不堪，一边呢又心甘情愿，我本身就成为体系的一部分，还在推波助澜的推动着这个体系，推波助澜的推动着这个体系往前走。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我想有这么几个原因。第一，因循守旧的这种惰性。因为任何的改革都是对自我的一种挑战，舒舒服服的变革是不存在的，那我何必要去没事找事儿？第二个就是规避所谓的风险的这种理性。因为我们这样一个遵循教育规律去做事，可能会面临着各种各样的风险，这个我不想展开说，大家去体会。那么大家都如此，我何必要独树一帜，何必要做出头的船子，对吧？明哲保身最好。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下，更多的学校管理者、学校的老师选择视而不见的装睡。就好像我们英国有一个谚语叫房间里的大象，就像英国的这个谚语房间里的大象所比喻的，那些触目惊心的存在的事实就被大多数人明目张胆的忽略甚至否定。其实呢，我也一直身处这个系统内部啊，我在教育系统已经工作了32年，前25、26年的时间是在公办体制里，那么这个后几年呢是在民办体制啊，尤其是工作的前26年在体制内学校，很理解大家为什么会做出这种选择。比如来自上级教育行政部门评价体制这种调整的缓慢，它这种评价就决定了我们怎样去做，
再比如说来自社会对传统学校成果的这种认定的习惯，来自家长对学校各种风吹草动的敏感、质疑、干预，来自我们师资队伍本身这种自身转型的艰难等等，都成为了制约学校变化的这种阻力。所以呢，我觉得拒绝发声并不奇怪，因为发声不但需要勇气，而且意味着要承担来自各方的压力和风险。人们害怕权力，害怕高压，害怕失去眼前的利益，于是沉默就成为了一种自我保护。当然，那么它就造成一个现实，就是沉默的人越多，打破沉默就越难。因为当越来越多的人卷入这种沉默的漩涡当中，那从这个漩涡当中挣脱出来所需要的力气就越大。那么面对可能偶尔会有站出来大喊屋子里有大象的人，大家往往不会顺着他的手指去看一看是不是有一只大象啊，而是怒斥他，你为什么吵醒了自己的好梦。房间里的大象就在这样一个心照不宣、非常默契的合群的这种群体文化当中越长越大。但是我想呢，我们稍有理性的思维，我们不可否认教育其实正处在一个急速转型的关键期。如果我们为了维护排行榜上那些骄人的业绩，甘做旧有学校系统的卫道士，我认为我们这一代教育人将注定成为教育的罪人，孩子们的罪人。因为随着大象越来越大，掩盖这只大象所花费的成本也会越来越高。而我们当下的教育，我个人认为呢，就处在这样一个非常尴尬、非常糟糕的状况当中。全民焦虑，我们孩子出现的问题越来越多，就是一个系统败坏的最基本的特征。所以我说呢，作为教育人，如果我们甘心臣服于这样一个系统，甚至我们还在做着火上浇油的事儿，我想我们将注定成为教育的罪人，孩子们的罪人。我自己认为啊，这真的不是危言耸听。我跟浙江绍兴的毛卫东老师呢是好朋友，我们两个人自诩为双胞胎。这个群里呢应该有很多朋友都认识他。他曾经说过一个观点，他说我们这代人注定看不到教育的未来。我很赞同他这个观点，就是我们所期待的理想教育，包括我刚才描述的简短描述的教育的一些理解，我想真的在我们这代人是非常难看到了，这是个事实。但是我更相信尽管如此，哪怕我们明知道会倒在半路上，我们看不到最后的这个终点，照样会有很多的人选择义无反顾、前赴后继的去为那个根本看不到的未来而努力。我自己个人认为，只有这样的生命是燃烧到最后一刻的，就是他们一辈子都在为自己所献身的教育中去寻找生命的意义，用自己的生命点燃学生的生命。刚才柳迪老师在开篇的时候也借用了毛老师的话，以绝望之心做希望之事，就是我们所做的一切一定会有它的意义，因为后人可以沿着我们的脚印接着走下去，一直到看到新的曙光。所以呢，我讲这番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一直试图在给自己一个定位啊，我认为我自己存在的最大意义或许就是向世界发出自己的声音，这个声音就是对理想教育的呼唤。尽管这个声音非常非常的孱弱，非常非常的微小，但终究是黑暗中的一抹光亮，一丝呐喊，我认为它充满着积极的意义。回顾自己这个几十年的工作经历吧，我觉得自己其实一直在做这件事儿，因为我先后出版了11部教育的专著，不断的在用文字传达着自己对教育的理解。从2016年开始呢，我又经营自己的一个微信公众号叫王富强的小院，我想群里可能也有朋友
关注到我的这个公众号。那么四年的时间写下了1000多篇原创的文章，这个公众号呢得到了朋友们很多朋友的支持，也让我自己收获了很多的感动。借助公众号这个平台，我和来自全国各地的一些校长、老师、家长，包括一些学生，进行了非常频繁的这种互动。那么通过互动，我自己汲取到了很多的力量，很多的营养。从这个虚拟的平台呢，我也结识了很多的志同道合的朋友，有幸连接到了更多的更有趣的灵魂，我自己的生活呢也因此增添了更多的色彩。今年呢，因为大家面临这样一个新冠疫情这样一个这个状态吧，这种工作和生活的非常态，我觉得也有好处，它给我们带来了这种教学方法的迭代，让我们网络授课的普及大大的提速了。我忽然发现了更多的能够拉近我们距离的工具，比如说直播啊，直播。那么在疫情期间呢，我用这个钉钉、用西西 talk、用小鹅通等等啊，几个常用的工具呢，我都用到了。由一开始的纯技术盲、懵懵懂懂、迷迷糊糊，到后来轻车熟路，我觉得自己也在迭代。那么先后做了6-7场的直播，有的面向家长，有的面向老师和学校的管理者，我自己认为都收获了非常好的效果。最多的一场直播呢，参与的人达到了几万人。那我想这在传统的授课模式下是根本不可能做到的，而这种方式的转变就让我有了更多的机会，把自己对教育的思考、对人生的感悟与更多的陌生的朋友进行分享。前几天呢，我又借助这个朋友们提供的这个机会和平台，上线了自己的一个教育的直播专栏，题目呢就叫王福强教育随想。我想这也是自己又做了一个新的尝试吧。名字叫教育随想，就是说这个交流是非常轻松的，是一种漫谈的方式，但同时它是一个系列的分享，因为整个直播呢要贯穿一整年的时间，2个月1期，分为6场，每一场各自独立，内容之间又有着内在的联系，成为一个更加系统化的线上的教育分享。主要面对的对象就是学校管理者和老师，主要交流的话题就是希望以此来开启一场我们教育中的全新的育人之旅。同时呢，我也想借助这样一个平台去寻找更多的志同道合、灵魂尺码相同的人啊，是有这样的一个目的。那么下一次的直播呢，应该是在8月的中下旬，希望群里的朋友吧可以关注我的公众号或者是朋友圈的消息，也希望大家聆听，多提宝贵的意见，因为我们这都是公益的活动啊，希望结识更多的朋友。那么对这样的做法想法有很多人是不理解的，有人就问我说，你在学校工作那么忙，还写什么微信公众号啊，你看看你那个王福强的小院，本来也没有多少来喝茶喝茶品花的，你费了那么大劲写出来的文章，点击率不过几百人啊，多的时候1000把人、几千人，何必那么操劳啊？你一次次的开网络课程，大多是公益的，费神费力，你图的是什么呀？关键是后边，然后就戏谑一句啊，说你以为你是救世主啊？中国的教育没救了，你就别扑腾了。我知道能跟我说这样说话的都是我真正的朋友，是发自真心的在劝我，而且朋友说的的确是事实。这些事做起来是很累很费神的，尤其是现实的这种强大远远超过了我们的想象。在工作当中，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有这样的感受，刚才柳迪老师也提到了他几次逃跑，那么就是时时刻刻存在的工作当中的无力感。比如面对学校的发展常常无力，就是明知道我们某些做法急功近利，不符合教育规律，但是迫于种种的压力，不得不一次次的将防线后移。面对家长的焦虑时也常常是无力的，苦口婆心拼命的灌输，希望他们对教育的理解、对幸福的理解、对学习的理解、对关系的理解，这些理解能够被家长所接纳，但很多的时候收效甚微。
面对老师的惰性也常常无力，有无力感。社会的功利化、世俗化、金钱至上的思想让学校也不再是净土。面对孩子的空洞的时候，我们也常常无力感啊，有无力感。每个生命的成长它都受着太多因素的影响，学校教育不是万能的，对吧？伸出手去拉一把，但孩子能不能上岸有很多时候是听天由命的。所以这种无力感非常强。但是即使如此，我却始终相信这样的局面终究不是铁板一块。我的努力，我们的努力，若干个体的努力，就在汇成改变的力量。说起来，这个世界最可怕的，我认为不是潮流的这种偏颇，也不是世俗的强大，而是每一个清醒的人选择默不作声，随波逐流。全球知名的教育家肯·罗宾逊在《让学校重生》一书当中曾经写过这样一段话，他说，如果你是一位教师，对你的学生来说，你就是系统；如果你是一名校长，对你管理的学校来说，你就是系统；如果你是政策制定者，对于所属区域的学校来说，你就是系统。我觉得说的太有道理了。那么这充分说明什么？就是现实并不像人们刻意夸大的那样逼仄，不同位置的人都有充分的变革空间，而每一项来自于系统内部的创新和改变都可能影响到整个教育生态的改善。我就想啊，如果我们每个人都在自己的领地积极尝试着种下一棵树，那么一排树、一片森林的诞生、一方环境甚至气候的改善，就会最大程度的接近可能。所以呢，我一直坚信，就是我们即使现行的教育体制在短时间内它不会有质的变化，但是有远见的校长和老师仍然有巨大的操作空间，做出探索并创造适合学生发展的这种教育生态。面对这种必然发生的学校变革，我认为我们不能坐等，而是要积极行动。就像当年安徽凤阳小岗村那18位农民一样，当时的大环境并不具备条件的，但是这些人怎么办？以托孤的方式立下了生死状，在土地承包责任书上按下了红手印。那么就是这样一个个体的局部的行为，却促成了中国一场轰轰烈烈改革的序幕。我相信呢，我们面临的这场教育变革也一定是自下而上的，整个社会的发展已经抵达了一个变革的边缘，需要以基层学校的主动求变来倒逼，以基层学校的这种主动的求变来倒逼教育体制和社会生态环境，从而推动整个教育系统的运动轨道的转变。所以我特别希望有更多的人去做捅破窗户纸的人，当越来越多的人亮出鲜明的旗帜，去建设符合教育规律、符合人成长规律的学校的时候，我们的学校才会充满希望。这也是我自己一直坚持的一个信念。在若干年前我就写过一篇文章，题目就叫天不变，道亦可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是无数因果链条上的一环啊。尽管我们每个人所决定的呀，只能是我们自己所能决定的那个部分，但是这并不意味着个人是完全被动的。因为人是什么？是有自由意志的人，这意味着我们可以有自己的选择，也应该为自己的选择承担责任。因为我们不仅仅是上一层因果关系的终点，我们也是下一层因果关系的起点。这就是我坚持要发出自己声音的理由。我认为教育就是生命影响生命，所有的呐喊发声目的都在于影响他人。无论老师还是家长，能影响一个是一个。多一个坚守理想的校长，就可能多了一所更加人性化的学校；多一个不放弃每一个学生的老师，就可能多了未来社会一个健康的公民。因为对一个普通人而言，我们这个社会的改良需要的就是一个个个体对这种美好信念的
点滴的支持。有时候悲哀想一点啊，悲哀一点去想，说没有人可以抵抗岁月的流逝，我们终将在日复一日的生活里变得沧桑。但是乐观一点想，只要我们心里有光，即使在黑夜里也能看到方向。有一句话说得非常好，万物皆有裂痕，只要心存希望，那便是光进来的地方。所以我就特别希望自己做一个有光的人，带给更多人温暖和希望。这也是我一直坚持不放弃发出自己声音的原因。可能这样一说，大家也觉得我是太理想化了啊，太理想化的一个人。但是我非常赞同钱理群教授的一个观点。钱理群教授说，教育的本质是理想主义者的事业。我非常赞同。如果教育者变得不再富有理想主义者的特质，我认为那将是非常可怕的一件，那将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以上呢，就是我分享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为什么要坚持发出自己的声音，用我们的笔啊，用我们的讲座，用我们在学校的工作，不断地向周围的人发出自己的声音。那么第二个问题呢，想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们主持人也讲到了啊，就是我最近的新出版了一本书，为师生赋能。那么为师生赋能是一本什么样的书？这本书想要告诉大家什么？我把这本书的封面呢发给大家看一看啊，就是这本书，为师生赋能，魅力校园的构建智慧。这本书呢是由华东师大出版社的出版的，大夏书系出版的。那么可能喜欢阅读的老师都知道大夏书系，应该说在我们教育性还是有着比较大的影响力。对这本书呢，我自己也很珍惜，我觉得它就像自己的一个孩子一样，从怀胎十月到一朝分娩，很清新很柔弱，但是我又认为它充满了无穷的生命力。我呢先把这本书的创作的背景啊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边还是有故事的。这本书的创作呢始于2018年的12月19日。当时呢我正在辽宁的这个辽东半岛吧，一个叫海城的小城市，以满腔的追梦之心投入到理想，对理想教育的追求当中，去期待打造一所自己心目当中的美好学校。那么一个什么样的学校呢？就是我的心目当中一个充满着真善美的地方，能够让每一个儿童天真的、开阔的、舒展的、安全的长大。但是很遗憾，种种原因吧，这个最终未能如愿。我在2020年之初，也就是我们新冠疫情突袭的时候，选择了离开这所学校。当时多多少少是有些尴尬的，因为这本书我本来是想作为非常宝贵的礼物献给这个新生的学校的，让这本书呢融入一个学校的历史，也记录自己的一段人生。可惜吧，天不随人愿，当时这个书已经进入了最后一次清样校对，没办法，不得不紧急做出技术处理，删除了我在书扉页当中写的仅以此书献给荣耀启幕的某某某学校的字样。后来想一想吧，这是个很尴尬的事，但是也是很庆幸的事，因为这样一个变故反倒让现在这本书呢变得更加纯粹完整和真实。我讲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就有朋友这个叹息说，你这又是理想主义的失败。我对这个朋友的说法吧，这个就笑一笑啊，不去回答，用沉默做一个回应。但其实我的内心并不认同。我记得看电影《肖申克的救赎》当中有一句非常著名的台词，说这些墙很有趣，刚入狱的时候你痛恨周围的高墙，慢慢的你习惯了生活在其中，最终你会发现自己不得不依靠它而生存，这堵墙就叫体制化。那么归根结底，我们的困难就在于试图向僵化的体制发起冲击，试图打破看似理所当然的现实的壁垒，在没有路的地方重新走出一条路来，为我们身处云雾笼罩中的这种基础教育打开一个缺口，透进一丝阳光来。我想这也是最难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碰壁是意料之中的事儿，但我认为并不可怕，
因为碰壁的结果，我一直这么认为，碰壁的结果必然是双方妥协，理想退一步，现实退一步。那么只要在踉跄中我们往前走了那么一点点，也算得上一场小的胜利。所以在这点上我很乐观啊。如果不断去碰壁的人多了，小步子就可能变成大步子，教育的渐变就可能发生。所以我自己认为我的离开并不是逃避啊，并不是逃避，而是不肯选择顺应。因为一味顺应，它的结果就是现实永远无法撼动。我自己多少是有点阿 Q 精神的，我自己认为我在那片土地上也播种下了关于理想教育的种子，关于看得见人的教育的种子，尽管很渺小很虚弱，但或许某一天它遇到适宜的环境就会发芽开花。我认为是这样的，我们并不是所做的一切没有价值，一定是有这样的价值，我们的发生已经产生了一定的效果。况且呢，经过这样一段经历，我对理想和现实的关系有了更深的理解，对人性的理解有了更深的理解，我自己也在进化，在迭代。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也在进化，在迭代，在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呢，我已经不同于以往的我，那么我认为这是有价值的，所以我不认为这是所谓的理想主义者的失败。那么要介绍这本书呢，我认为有必要谈一谈我自己出的上一本书，因为二者是有关联的。刚才主持人柳迪老师也介绍到了啊，我自己出的上一本书题目叫我就是教育，可能群里呢也有朋友读过，把两本书连到一起看或许更能清楚我自己思想进化的这种脉络。这个呢就是我就是教育这本书这个图片啊。我就是教育这本书呢是出版于2018年的5月，我这本书表达的核心观点是教育实施的最佳路径是向内看，是教育者的自我觉醒自我提升由管理和改造他人的冲动转向认识和修正自己。那么我相信以人为目的的教育必须靠人来实现。有人看到这个书名就说你这个人也太自大了吧，居然说什么我就是教育。其实呢，这里的我并不是指王福强，而是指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能对他人产生影响，所以每个人都是教育本身。因此呢，我在这本书当中是用了大量的篇幅来讲述自己的成长经历，讲了100个跟我自己有关系的故事。但是我讲的是自己的故事，并不是为了讲自己的故事，目的是什么呢？借以勾陈我们一群教育人共同的人生故事，就是大家在读我的故事当中，终于找到了自己，那么从而实现从个体的人到群体的人的这种抵达。这本书中我重点关注作为教师的人，他们的成长，他们的教育人格的养成过程。而最近这2年多的时间呢，我经历了工作上的变故，生活的辗转，从江苏到了辽宁，又从辽宁离开，现在呢来到了天津。我觉得这不是一条简单的可以用时空来丈量的路，而是我特别的非常特别的一段心灵之旅。那么这段时间里，无论是壮志为酬的落寞，还是赋闲在家的诗与远方，抱朴守拙的这种艰难行进，还是志同道合的逐梦之旅，应该说每一段路途都在敲打着我自己。我努力的在更加自由的思考中吐故纳新，开始呢从认识人到重新思考学校与教育，开始思考人是一种怎样的存在，人是有限的，有诉求的，是有创造力的，那么所有这些对教育而言意味着什么，人与外部世界的关系是什么样的，如何找到校园中消失的人，教育如何成全与成就人，学校是怎样运转的，教育是怎样发生的。那么对这些问题我在不停的思考，思想的溪流我个人认为也在奔腾不息，开始了一场教育中的寻人之旅。所以为师生物赋能这本书就是这样诞生了。那么它是我这2年多思想与情感的一个
出口。所以书中的问题有的急促，有的悠长，有的矛盾重重，有的微露曙光，但每一个问题的前方都隐现着无数的路径与可能。这本书呢，分为五个维度：寻找学校的意义，发现教师的价值，唤醒学生的灵魂，提升课堂的力量，重构学校的文化。那五个维度都在尝试着从人的视角来定义学校的意义，正本清源，试图呢呈现教育的本来面目。用生态化的这种学校文化课堂样式，为完整的人的出现生长提供可能和养料，结合时代发展的趋势，用适应未来的课程产品为人赋能，用解放教师、提升教师幸福感的这种价值追求来打通教育发生的路径。那么这一切最终都是为了站在学校正中央的人，也就是学生。所以我认为呢，教育的最大价值就是通过对人的看见，对人的理解，让每个人的潜能在新的社会观念、新的环境机制、新的文化氛围、新的学习方式中得到激发与释放。所以呢，以学生为中心，以学校价值取向、课程、课堂、教师、组织管理为核心要素，在学生与这些核心要素的碰撞互动当中，构建学校发展与个体成长完美结合的生态系统，这便是一所学校的核心工作。那么这本书的五个部分描述的正是这些内容彼此间的关系和他们共同生成的学校的软文化。这样的工作是关乎学生、老师、家长以及每一个教育从业者，大家都应该成为读懂学校、为师生赋能的人。那么我们所有的人聚集在一起，共同构成这样一个生态系统，每个人可能就是其中的一根枝条啊。我想的就多一根健康的枝条，那就多几片，多长几片树叶，多开一层花，就多一种自然的样貌，教育生态系统就多一份生机和稳定。这也是我一直坚信每个人的付出都有价值的深层原因。我之所以把这个书命名为为师生赋能，就是因为我认为教育的意义就在于为人的成长提供真正有益的营养，让人变得强大。那么这段时间，就是在疫情这段时间呢，这个教育系统从上至下一直把学生的心理健康教育作为重中之重在抓。为什么呀？就是因为疫情原因所凸显出的师生的内心不够强大、能量不足的问题是非常严重的。所以就目前的教育状况来看，为师生赋能从没有像今天这样如此重要。对你、对我、对我们每一个人，不仅仅是学生，也包括教育者，都是这样的重要。我呢，再从另外一个视角去解读一下这本书的内容。那通常情况下呢，我们感知这个世界，一个人感知世界有四个维度，这四个维度就是时间、空间、人、关系。那么在时间上呢，这本书它是融汇了我32年对教育的所见所思，所以说是时间轴上一次对教育的审视，贯穿了我整个大半生的教育经历。从空间的角度来看，它把我在华北、江南、东北、京津地区几所公办民办学校的经历从纵深处打开，因为我曾经在河北工作过，在江苏工作过，在辽宁工作过，又在我们的现在又在天津，对吧？就是从不同地域的教育文化的这种差异切入，对教育的思考进行一一的呈现，这是第二个维度。第三个维度是人，人是这本书的主题，我试图去描绘人在教育中，我试图去描绘人在教育中的模样。这个人包括学生，包括老师，也包括管理者。就是教育如何让不同身份、不同角色的人更舒展、更自由。最后一个维度是关系，就是我们与世界、与周边的关系、与自己的关系。我认为这是人生所有幸福的基础。教育研究的也是关系，
在这本书当中呢，我努力去构建这几者之间的关系，通过几种关系的梳理，去寻找良好教育生态的生成之路。那么这四个维度，时间、空间、人、关系，这几个维度是我思考教育的路径，也是我眼中教育的终极价值，或者说也是我自己的教育初心。因为我坚信，我怎样，世界便会怎样。我是坚信这一点的，就是我怎样，世界便会怎样。当然，这里的我还是这样，不单单是指王富强，而是指每一个人。我们每个人都在决定着这个世界的样子。我认为呢，一个真实的、自然的、生机勃勃的世界，它是需要这样的我的啊，加着引号的我，还是不仅指王富强，指所有的人。什么样的我呢？有缺陷，也有美德，有自我，也有大我，利己也达人，立足传统也面向未来，接纳自己更包容他人，追求利益更追求意义，建构自己更建设环境。我认为社会上我们的世界是需要这样的人的。那么这样的我，大家去看他并不完美，但是他不是机械人，不是概念人，而是活生生的有血有肉，有情感，有独立意志的生命体。我觉得这就是对人的理解决定了教育的品质和高度。而我们像开篇柳迪老师所讲到的，完全控制型的教育实际上是把人当做了机械人、概念人，这个时候教育的品质是无法真正提高的。那我在这本书当中呢，就是希望真实而自然的做出这样的一些呈现。我希望我们的教育真正为这样的一个个的个体提供更好的发展之路。有人呢曾经跟我交流过，说马院长，您这个观点呢真的是让人眼前一亮啊，这些说法听起来很美，但是不是过于理想化了？现实当中这些真的能实现吗？我想呢，就这一点啊，跟大家做一点分享。首先呢，这些认识啊不是我想出来的，而是从我自己的内心生长出来的，它就源于我自己的教育生活。我呢是1988年参加工作，就是中师毕业参加工作，从教呢32年，做过小学老师、初中老师，做过教研员、教务主任、副校长，一直到今天的校长，有过在河北、江苏、辽宁等等几所学校去做校长的经历，所以我深知教育的种种病灶，我感同身受，也深恶痛绝，知道教育的种种的不堪。但是这些呢并没有让我对教育失去信心，我想呢这跟我自己的成长经历是有关系的。因为上个世纪的80年代，我自己认为啊是一个波澜壮阔、大师迭出的年代，也正是十几岁的我，当时我十几岁嘛，三观得以形成的一个关键时期，所以这一座座大师的这种灯塔照亮了我的世界，我的阅读、我的学习给了我这样一个世界，给了我这样的三观。而我在88年参加工作，刚刚参加工作的时候，面对的是一个个质朴的孩子啊，那种简单的丰厚的教育生活，包括周围师长的这种引领，牢牢地锁定了我价值观的锚啊，锁定了我价值观的锚，让我定在那里。那么这些年的经历也告诉我，无论境遇如何变迁，如何不堪，在幽微处总能看见人性的光芒。怎么理解啊？就越是在不堪的教育环境当中，越能看到我们这些生命对光的渴望。我想我们的孩子处在这样一个教育状态下，其实他们更对美好的生活、对心中的那种未来、对这个闪亮的这种带光的世界充满了渴望。我今年是51周岁，随着年龄的增长，我自己个人认为我对这个世界呢也更多了一份和缓与宽谅。那么在一次次的退让与妥协中，我心中对美好教育的这种追求不仅没有削减，反倒蓬勃而起，并且日趋坚定。那么这种坚定让我遇到困难可能会停下来，但是我认为自己不会真正的退缩，
这是我的信念。那么如果大家读这本书呢，大家会发现，哎呀，王富强真的是一个立足于现实的理想主义者。我是一个理想主义者，但是是立足于现实的理想主义者。那么理想主义呢，我认为并不是空洞和虚幻的。所以在我的，如果大家去读这本书，你在这本书当中就看出来，在我的字典当中是没有大刀阔斧的这种改革的。那么有的是什么呢？日拱一卒的改良，没有日新月异的变化，有的是日雕月琢的守候。我在书中承认现实的这种困顿，但是我永远相信前方的路上是有光的。所以我跟很多朋友去交流的时候，我一直谈，我就相信中国教育的改良注定是自下而上的变革，注定是自下而上的变革。我们永远不要奢望自上而下的什么大的这种变动，我认为是自下而上的这种变革。而这一切就从发生开始，然后致力于一点一滴的行动改变。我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呢，去唤起更多人对中国教育的这种责任感和忧患意识。所以我给自己一个定位，就是做时代的参与者和见证者，不做事不关己的看客，做成熟的理想主义者，不做精致的利己主义者。我们当下的教育确实面临着太多太多的问题，但是我也想呢，其实每一个时代都有每一个时代的困惑。那么这种当下所存在的矛盾，所存在的问题，不应该成为阻碍我们行动的理由。社会群体的改变总是从每一个个体的自我认知和建设开始的。所以在学校当中，我待过十几所学校了，那么在学校当中，我一直跟老师们传达一个观点，就是越是一线的老师越有行动的空间，越是一线的老师越能够有所作为。营造一个小小的气候，影响一个个的小环境，利于尘埃散发光亮，从我们自身站立的地方有目标用方法去行动，得寸进寸，协力累进，这样去做，我们就能收获我们所期盼的东西。这就是未来的希望所在啊！这就是未来的希望所在。我一直认为呢，就是我们每一代人呢，与自己所处的时代归根结底是一种合作的关系，它的本质呢，就是面对困惑的这种博弈和破解。所以呢，我把这些文章集结成书，我自己个人认为它仅仅是一个开始，我希望后面的故事交给我们的每一位读者。我希望自己发出的声音能够引起更多人的共鸣，也能寻找到更多一起相伴前行的人。因为这样，从这样一本书出发啊，从这样一场讲座出发，从这样一个交流出发，去发出我的寻人启事。我期待读到这本书的人能和我们一起加入这场寻人之旅，去建设更多让学生站在中央的学校。应该说找到人这一辈子找到灵魂尺码相同的人，我觉得是一辈子的幸福，也是一辈子的幸运。我最大的希望就是自己啊，永远不麻木，希望自己拥有追问的勇气和力量，希望在朝向真理、朝向伟大事物、朝向理想教育的道路当中，能够有和更多的这个朋友能够携手同行。这个分享最后吧，我想把自己书当中的一段文字朗诵给大家，这个与大家做共勉吧。这段话呢，其实也表明自己创造这本书的一些想法和意图。我在书的序言当中这样写道，如果十年以后我仍有勇气重读这些文章，我希望至少不会背叛以下文字。我仍是一个诚实的作者，真情用笔记下我与教育与学校的相濡以沫。或许我不能道破所有的真相，但我用心记下的每一个文字都不是虚妄与违心的。我仍然是一个敢于放弃过去的好奇者。这个时代的非线性发展正让过往的许多经验变成障碍，能力被重新定义，模式沦为桎梏。我会保持归零的心态，重新认识学校，读懂学校。我希望自己真正领悟到
人是什么，学校如何为人赋能，未来人如何获得自由。萨特说，作为一个人，我根本没有预先被决定的本性，我的本性要通过我选择去做什么来创造。今天年逾五十的我，痴迷于人的成长，希望通过我的创造帮助师生去选择。我希望自己永远拥有在的勇气，无论教育风云如何变化，我会因热爱而存在。作为这个时代教育的记录者与参与者，我希望自己永远在现场。我相信我们仰望星空，也终将被星空所仰望。好吧，今天啰里啰嗦这个跟大家交流了这么多，可能大家觉得会比较空洞，因为这样的一个分享吧，更基于自己的内心的基本的想法，而并没有太多的涉猎到我在学校工作当中自己的具体的想法和做法。未来如果有机会呢，我们可以有更多的交流啊。这个讲的对与不对呢，希望大家多担待啊。感谢大家的聆听，欢迎朋友们批评指正，也欢迎朋友们能够跟我进行更多的这种交流。谢谢大家。非常感谢王校长的分享，他的两本书，我相信他的内容一定是更加的详实，给我们每个人走在教育路上一个解惑。那么听了王校长的分享的话，就是我这个做逃兵的这个这种心态哈，我是服气的。为什么？因为王校长他是怎样的一个信念，他的信念是从内心生长起来的，是从88年那么年轻的那个时代一步步从小学一直走到现在，当小学老师、中学老师，一直到现在做校长，一步步走过来的。所以我是半路出家的一个教育者，然后我只待了那么多年，所以我的根基是不牢靠的。所以我做一个逃兵是因为我自身本身能力是有限的，所以我觉得我是很服气他的哈。那么改变他人是困难的，我们每一个就说热爱教育的人从自身做起，就跟王校长讲的那样，我就是教育，那么你怎样世界就怎样，我们只管耕耘不管收获。所以这个我也是有很多的感悟的，因为我现在做家庭教育的推广，很多的家长全国各地都有哈，在听了我的直言不讳的一些讲解之后，他们的胆子变得越来越大，敢于维护自己的权利，敢于维护孩子的权益。说句不好听的话，我是经常怂恿他们跟老师对着干的，特别是很多不合格的老师，我说你们也一定要做回妈妈，做回爸爸，不要做老师的帮手。谢谢王福强校长，谢谢刘迪老师啊。那个王福强校长讲的很有魅力，那个就是个演说家。其实我80年代也是中学教师，后来当了逃兵。我觉得这个教育问题没有太复杂，没有太复杂，就是王校长说的，你这个人真实一点，自然一点，你敢于面对问题，立足现实，有一点理想主义，你不去扭曲学生的灵魂，不去这个单纯的太功利的追求那个分数，这个教育就没有那么可怕。我觉得作为家长的话，我觉得在现在这个社会这个教育状况下，就是不是给逼孩子去学习，而是退一步给孩子松松绑，让孩子有时间打打游戏，这个有时间去锻炼锻炼身体，让他精神上放松一下，他可能有兴趣了，或者说有精神了，他可能学习效果更好。你本来你逼着他让他当前置当前几名，他当不了。你如果松松绑，你给他一点权利，给他一点时间，让他放松一下，他反正可能学习效果更好一点。但是从另一方面说，你就是他学习不好，他学习不好，他只要是个正常人，他是善良人，他能养活自己，那一辈子他也可以过得很幸福。大家有什么问题，
可以抓紧时间给王校长提问。那个，如果觉得不够满足的话呢，就买一本书，买王校长一本书，这个认真看一下。我就说这几句吧。那个，感谢王校长。另外就是说，有一个朋友给我自己的那个学界点名录上下册，找了一些错误刊物。那个刊物这个东西，我发在公号上发了两次都给删了，我觉得莫名其妙，也可能就是点名录嘛，点的人名多了，这些人名相对来说比较厉害，这文章就这个文章好像就敏感了，就怎么发不出来。我后来用笔记的方式，而且又删了一些人名才发出来了。刚才发的群里，当然我再发一下吧，因为群里有一些朋友买书了一些刊物这个错误的地方，也没有太严重的错误，主要还是技术性，但是你看一眼心里有数。我待会儿再。